我要时时称颂你的名，你是我的盾牌，是我的荣耀，有时叫我抬起头的神。纵然仇敌围绕攻击我，在你怀中必不怕遭害。你是我的神，我所依靠的，你同在是我全然的神。各位弟兄姐妹，大家平安。今天5月13日，要和大家一起读新约圣经新诗篇第140篇1到13节。先让我们一起同心祷告。亲爱的阿爸天父，感谢你再次将我们聚集在你的话语面前。主啊，我们生活在一个充满声音的世界，有赞美也有毁谤，有真理也有谎言。今天我们来到诗篇140篇，求你赐给我们一颗谦卑且敏锐的心，让我们看见大卫如何在被围困中依然定睛于你。求圣灵引导我们的口，也开通我们的心，让今天的分享不只是知识，而是我们生命的粮。奉靠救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们。诗篇第140篇第1到13节。第1节，上主啊，救我脱离邪恶的人，求你保守我免受强暴者的残害。他们一心图谋邪恶，整天制造纷争。他们的舌头像毒蛇一样，他们的嘴唇像眼镜蛇，含有毒气。上主啊，救我脱离邪恶者的权势，阻止强暴者要打倒我的阴谋。狂傲人张设罗网要害我，他们设好了圈套，沿路布下陷阱，要捕捉我。第6节，我向上主说，你是我的上帝。上主啊，求你垂听我求助的呼声。至高的上主，我坚强的拯救者啊，你在战场上保护我。上主啊，别让邪恶人实现他们的心愿，求你使他们的阴谋不能成功，免得他们自高。第9节，求你别容许我的仇敌胜利，叫他们的恫吓归在自己身上，愿炽热的炭火落在他们头上，愿他们被抛进深坑，永不能出来，愿诬告别人的人不能立足，愿强暴的人被祸患消灭。第12节，上主啊，你要维护弱小者的权益，我知道你要为贫穷的人伸张公义，正直的人要颂赞你，他们要居住在你的面前。这首诗希伯来文标题为大卫的诗，交给圣咏团长。大卫求上主保护他，抵挡敌人残暴的作为。他活泼的信仰使他确信上主会拯救他。至于那些信靠上主美善与大能的人，上主会成为他们喜乐的泉源。我们常想象仇敌是拿着歌利亚式的长枪或扫罗王的标枪，但这篇经文揭示了一种更隐形、更致密的武器——恶人的舌头。在第3节，大卫形容敌人的舌头像毒蛇一样，嘴里含有毒气。这在现代社会非常写实。身体的伤口会愈合，但言语的毒素，如毁谤、谣言、误解，往往会渗透进灵魂，让人久久不能释怀。仇敌不止明着来，更喜欢在路旁暗设网罗和圈套。这代表那些在背后的小动作，权力斗争的陷阱。当我们在职场或社交圈中遇到不公义的指责或背后的流言蜚语时，
我们很容易陷入自我辩护的泥沼。但大卫在这里教导我们，第一步不是去跟对方理论，而是将这些毒气与网罗带到神面前。本篇最核心的转折点在第6到第7节，这不只是祈求，更是一场信心的宣告。第6节，我向上主说，你是我的上帝。这是我们和上帝关系的确立。这句话极其有力。当全世界都在否定攻击我们时，我们要对神说，不管别人怎么说，我知道我是属于你的。这就是我们每天读经、吃喝主话语的目的。在平安时与神建立关系，在征战时才能理直气壮地宣告。第7节，你在战场上保护我，在和合本中翻译为在征战的日子，你遮蔽了我的头。在希伯来文的脉络中，这指的是战士的头盔。头部是思想的核心，也是仇敌最爱攻击的地方，让我们怀疑神，陷入恐惧，产生苦毒。神亲自做我们的头盔，保守我们的心思意念不被外界的攻击所污染。第8节里，大卫求神不要成就恶人的心愿，这提醒我们不要因为别人的恶而激发出我们内心的恶。我们不需要变得跟仇敌一样刻薄，因为我们的头部，我们的思想已经被神遮蔽了。接着第9到11节，迎来了一连串的咒诅。大卫遇到这样的恶人，他心中发出咒诅。这是人性，是所有人的常情。我们也是如此，遇到恶人的对付，心里难免恐惧害怕，在害怕中难免生出咒诅，希望恶人能够早日被消除。这也是一种祷告，把心中的一切告诉神，没有掩饰，没有自欺欺人的假作刚强。在这3节中，大卫深信那些吐出恶言的人，最终会被自己的恶言所淹没。这是属灵的规律，是启示的真理。我们不需要自己动手去报复，因为神是公义的审判官。最后2节彰显了大卫的信心，他深知神是主持公道的神，不会屈枉正直，会为受欺压的人伸张正义。大卫也深信神必拯救义人，使义人可以活在他面前。但这在另一方面也提醒我们，自己也必须是个义人。当我们希望恶人受报，自己却也行恶不义，以恶报恶，我们怎配得神的帮助呢？大卫常遇到恶，但他都能被神拯救脱离，因为他信神，依靠神。他也常靠神行事，虽然不完全，却能常知错，回到神面前，照主的心意而行。愿我们效法他，谦卑认罪悔改，活在神的面前。以上是今天的分享，让我们一起同心祷告。主耶和华，救恩的力量啊，我们感谢你。透过这篇诗篇，你再次提醒我们，虽然世上有网罗，有恶言，但你的手从未缩短。主啊，求你亲自为我们戴上救恩的头盔，无论我们在教会或在社会，保守我们的心不被仇恨夺去，保守我们的口不吐出恶言。求主让我们不仅是求你救我们脱离难处，更是让我们学会像大卫一样，在难处中宣告你是我的神。愿我们能成为义人，正直的人，能天天住在你面前，用我们的生命荣耀你，成为福音的出口。听我们的祷告，奉主耶稣基督圣名，阿们。耶和华，你是我的神。
我的神，我所依靠的，你同在是我全然的神。纵然仇敌围绕攻击我，在你怀中必不怕遭害。你是我的神，我所依靠的，你同在是我全然的神。纵然仇敌围绕攻击我，在你怀中必不怕遭害。你是我的神，我所依靠的，你同在是我全然的神。你是我的神，我所依靠的，你同在是我全然的神。